如今没有一人在意自己。随着一个大胖子走出监狱，只见面前的小弟立马上前恭迎。这个胖子是大壮的狱友阿吉，见状大壮孤单单的一人，于是便提出让他顺路带到台北。阿吉十分尊重大壮，立马跟手下的小弟介绍眼前这个人，说他就是当年中山区赫赫有名的壮哥。小弟们一听瞬间变了脸色，一改之前的嚣张，对着大壮深深鞠了一躬。而坐了12年牢的大壮早就和这个时代脱节，他熟悉的江湖规矩也早已变了味儿。当年一起出生入死的兄弟，死的死，散的散，背叛的背叛，早就没了任何踪影。他就像一个被时代彻底抛弃的人，失去双亲的他，如今连落脚的地方都没有。而阿吉看着往日风光无限的大哥，现在这般落魄，心里很不是滋味，于是直接给大壮开了酒店豪华包间，还偷偷送了他一份礼物。很快这个礼物就缓缓走到了房间门口，这个礼物叫薇拉。嗨，你走错房间了吧？